我们生活在一个美丽的世界，蓝天白云，绿水青山。但是这个世界也并不全是美好，我们的身边也常常会存在一些安全的隐患。要想远离危险，必须先要懂得安全。让我们来共同学习儿童安全常识。哇，耳朵进水了。周末吃完饭，平平和妹妹安安坐在沙发上看电视。突然，平平觉得耳朵痒痒的，就对妈妈说：妈妈，我的耳朵好痒。来，我看看。妈妈一边说，一边拉过来平平，对着她的耳朵仔细地看了看，然后说：哎呀，里边有不少耳屎呢，我去找根棉棒帮你掏出来。安安来到哥哥眼前，看着他的耳朵夸张地说：哇，哥哥的耳朵有好多耳屎，好恶心呀，快掏出来吧。他一眼看到了餐桌上的牙签，说：这里有牙签，牙签很细很细的，肯定比棉棒更好用，你试试吧。平平觉得有道理，于是就拿了一根牙签准备掏耳朵。妈妈看到平平的举动，马上阻止她说：平平住手，不能用牙签掏耳朵，这样很危险的。妈妈让平平别乱动，然后用棉棒把她耳朵里的耳屎慢慢地掏了出来。平平顿时觉得舒服多了。妈妈告诉她：你要记住，不能经常掏耳朵，也不能用尖锐的东西掏耳朵，以免划伤耳朵内的皮肤，引起感染。平平点了点头。这时，安安在一旁一边挠头，一边叫道：妈妈，我要洗头发，你帮帮我吧。你都两天没洗了吧？来，妈妈帮你洗洗头发。说着，妈妈就带安安到洗手间洗头发了。只见安安的头上起了好多泡泡，她觉得很好玩，就不断地仰脸，伸手去抓泡泡玩。结果用了好长时间，妈妈才帮她洗好头发。洗完头发后，安安觉得耳朵有点不舒服，就一直用手指去掏。妈妈看见了，忙问：安安，你干嘛一直挖耳朵呢？我耳朵有点听不清声音，嗡嗡的。安安说：快过来让我看看。妈妈赶紧把安安拉过去，让他把头趴在桌子上，自己眼睛凑上去仔细查看。好像是进水了，肯定是刚才洗头发时候你乱动造成的，妈妈推测说。安安听了很紧张，惊叫道：啊，耳朵进水了？妈妈，怎么办啊？我会不会变聋，听不到声音呢？她哭丧着脸问。妈妈安慰她说：没关系，别着急，妈妈这就用棉棒把水吸出来。说完，妈妈拿来一根棉棒，小心翼翼地伸进安安的耳道里，轻轻地转动了几下。平平走了过来，对安安说：哇，安安的耳朵进水了，听不见声音，会变成聋子的。安安马上反驳道：不会变成聋子的，
你现在说话我就能听到了。这时妈妈说，安安，我把你耳朵里的水弄干了，你当然能听到声音啦。安安高兴地说，谢谢妈妈，还是妈妈有办法。接着安安又问，妈妈，为什么耳朵进水后就听不清声音了呢？妈妈耐心地解释道，耳朵进水后声波进不去，影响鼓膜的震动，或者进去的声波因为受到阻挡变弱了，鼓膜震动很小，自然就听不清声音了。用棉花塞住耳朵或用手捂住耳朵就听不清声音，也是这个道理。你以后要注意，不要让耳朵进水了。妈妈笑着点了点头，然后说，如果不小心耳朵进水了，可以侧过脑袋让进水的耳朵朝下，同时垫起对侧的脚，跳几跳，水啊就会流出来的。也可以用棉签小心地伸进外耳道把水吸出来。平平也要记住，下次千万不要自己随便掏耳朵哦，更不要用尖锐的东西掏耳朵，这样很容易损伤耳朵，发生危险的。平平向妈妈保证说，妈妈，我知道了，以后再也不随便掏耳朵了，如果耳朵痒了就让爸爸妈妈帮忙掏。安全小贴士，在日常生活中，耳朵进水是常发生的现象。一旦耳朵进水，由于声波很难进入，会听不到声音。这时小朋友千万不要慌张，应该按照合理的方法使水从耳朵里流出来。你可以先歪着头让有水的耳朵朝下，然后再让耳朵朝下这一边的腿站着，而另外一条腿抬起来，就这样用一条腿在原地跳几下，耳朵里的水就会流出来了。你还可以请爸爸妈妈帮忙，用棉棒小心地伸进耳道里，把水吸到棉棒上。千万不要自己掏耳朵，也不要让别的小朋友帮你掏耳朵，要不然万一不小心把耳朵里的鼓膜弄破了，耳朵就听不到声音了。